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KK， 来自马来西亚。So， 今次我第一次系用嗰、那个广东话同你哋交流啊。So， 我本身系白生人，即系白生人。So， 如果你哋识讲福建话嘅话 ，OK 啦。So， 其实我哋马来西亚系一个多元种族嘅国家。So， 基本上是有馬來人啦、唐人啦，同埋嗰個印度人，人頂仲有一個卡達新人同埋伊賓人嘅。So， 今次我要做乜嘢咧？即係我諗住唱歌啦。So， 我有一首歌係我都幾中意噶嚇，係一個我。有一個歌手，他們作了這首歌是給那個一個導演啦，叫做 Yasmin Ahmad。 他在，如果沒有記錯的話，應該是在2009年他過了身，或者他是即是他的概念應該是比較基本人權那些想法啦。所以有好多關於好似親戚親情啊嗰啲朋友啊嗰啲感情嘅嘢，所以我係本身係好敬佩佢啦。雖然佢已經係唔喺度啦，所以依家係我希望係可以唱呢首歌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幾中意嚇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OK。歌够靠心烟，老树好遮阴，有前辈栽种在先，作后辈福音，颠簸世间之旅。淡若比天高，在那得与失之间来去，总不比他人的拥抱。成功更要学谦，没有花开白天皆红艳。如若一朝得自忘本意，回头更失意。人总是盼遇见，同伴之心手足真诚挚。若可分担最能可贵，请珍惜永世。成功更要学谦，没有花开白天皆红艳，如若一朝得自忘本意，回头更失意。人总是盼遇见，同伴之心手足真诚挚。若可分担最能可贵，请珍惜永世。若可分担最能可贵，请珍惜永世。刚才
The bop-bop.